嘿嘿，大海退潮了，小可爱们快上车出发喽。看看这个小可爱，喜欢他的打个666。哟呵，皮皮虾这是找到女朋友了吗？咱们一起把他收走。这儿有一只赤甲红，哟，怀孕了，怀孕了咱就把他给放了。发现了一只红娘子鱼，我去，跑挺快的小样，收了收了。好大的一个海螺壳啊，一只手还拿不过来了，送给捡红心的小伙伴们。沙滩上发现两只眼睛，用狼爪把它抛开扯出来。我去，这是什么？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